歡迎收睇節風暴消息。乾燥嘅東北季候風正為廣東帶來普遍晴朗嘅天氣。下午10點，熱帶風暴羅安襲擊馬尼拉之東南偏東約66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移動，時速約14公里，喺菲律賓以東海域徘徊。睇下大船路徑圖。羅安嘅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65公里。紅色火災危險警告現正失效，表示火災險性極高，應該要小心處理火種。現時溫19.8度，相對濕度65%。預測大致天晴，明早市區最低溫約17度，西亞再低幾度。日間溫暖及非常乾燥，最高氣溫約24度，吹和緩東至東北風。展望星期日及星期一持續大致天晴，日間溫暖。星期二風勢增強，晚間氣溫顯著下降，隨後2-3日逐步轉涼，最低氣溫喺12度左右。乾燥嘅東北季候風會喺未來2-3日持續為廣東帶來普遍晴朗嘅天氣，各區日間溫暖。預料一股強烈冬季季候風會喺下周二開始逐漸影響華南，各區風勢增強，隨後氣溫顯著下降。下周中後期廣東沿岸天氣轉冷，同時一道廣闊雲帶覆蓋該區。此外，熱帶旋律安會喺未來數日於菲律賓以東海域徘徊。預測聽日空氣質素健康風險一般同路邊交通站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預測聽日最高紫外線指數5，強度屬中等。預測聽日顯著降雨距離低。跟住落嚟睇埋各大城市嘅天氣預測。伊斯坦布多雲，北京天晴，孟買有霧。布宜諾斯艾利斯天晴，新加坡多雲，柏林天晴，紐約莫斯科明朗，康羅有霧，馬德里明朗，倫敦明朗，多倫多多雲，巴黎明朗，悉尼多雲，東京洛杉磯天晴，聖保羅多雲，開普敦墨西哥城明朗。今次嘅風暴消息報完畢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